所有军公教的薪资的合理的结构，是一个国家安定的基石，也是一个国家向上发展只的主许轴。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我点不想火。讲说我们军公教好像乞丐一样，等着人家施舍，就说哎，今天政府高兴了，就说好，我现在呢我调个们十的趴。调整到底是依据什么？到现在我们都不晓得。那更离谱的是，我们受雇者没有办法去跟我们的雇主做一基个本调工整。资的一个审议，它有一个法制化、明确的法制化。那调整的一个幅度，应参采的一个指标，也都有明确的一个依据。但是反观军公教薪资审议的制度，仍然不透明，仍然黑箱。面对军公教的一个薪资法制化的诉求，执政者应该要给一个明确的一个说法。基本工资都有一个参采的依据，那为什么我们的调整到底是依据什么？到现在我们都不晓得。那更离谱的是，我们受雇者没有办法去跟我们的雇主做一个发声，只能在外面利用媒体发发新闻、谈谈新闻，啊，告诉政府啊，多给我们一点调薪。那但是呢，为什么不是依据物价，例如基本工资一整样？个薪资的定期审议，还有能够参采重要的民生指标，好，等等这些事项，我们都应该要让这样的一个审议机制去公开透明，而且具有制度性，而不是政府在这里他定了最低薪资法来限制整个民间的企业，这些企业主、这些雇主，而他作为军公教最大的雇主，他本身可以不受任何的限制。这是一件非常荒唐的事情，吼，这个就是人家说，吼，我们不愿意这样讲，但是我们必须说，叫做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。是他们基本上应该做的，也就是说，他是照顾他广大的受雇者，军公教这些广大受雇者，那他应该基本要负起雇主的责任。可是感觉上，我们这几年的调薪，感觉上是都是 NG。哦，我不想讲说我们军公教好像乞丐一样，等着人家施舍，就说哎，今天政府高兴了，就说好，我现在呢调个4%，我现在调个3%，对不对？那远远都跟不上整个物价调涨的速度。我们的诉求很简单，我们就是要公开、要透明。所有军公教的薪资的合理的结构，是一个国家安定的基石，也是一个国家向上发展的基础。那我想说，但是在相对的，在每次选举里面，我们军公教的人数，可能不是在每次选举里面的重要的参考的参数之一。我想利用这个机会哦，呼吁一下我们所有的军公教的朋友伙伴，发挥一下你的影响力，看一下检视一下这一次的选举里面哪些的候选人，他的政策真的是有执行力，为了国家发展在做努力的。